对不起啊，我来晚了。怎么了？你以后不能再双眼了，是吧？不会的，不会的。早知道你眼睛这么好，就让你去试镜了。真，的，我真的痛。你怎么了？我出任务被砸了一下。 你是不是傻呀？腰伤了还来接我？那当然要接你啊！快进。干嘛？你要开车？哦。我和于副站长打过电话了，你这两天就在家好好休息，不要去站里了。行。你不是答应过我的吗？ 你要是真出事了，我怎么办？没事儿，这点小伤几天就好了。那要是今天不见面，你是不是就不告诉我了？那怎么可能呀、啊？不会的，放心啊。别生气了，没事儿。我跟你说一件事情。你说。我要去拍戏了。 那不是好事吗？好什么好呀？咱们就见不到面了。要多久？几个月吧。那万一我想你了怎么办？那万一咱们吵架了、难过了怎么办？怎么会吵架呢？我哄着你。你怎么哄？你又不在我身边。我们可以每天都打视频电话呀。视频跟真人能一样吗？这看不见摸不着的。这样。 呃，我只要有假期。你哪有假期？啊？总会有。你怎么保证？而且万一你又像今天这样受伤了也不告诉我，那谁照顾你啊？ 疼吗？疼，疼就对了。 醒了，记得吃早饭。我先去站里了。注意休息，注意身体。放心吧。这么心不在焉的，能擦干净吗？师傅，您不是请假了吗？您腰好了吗？ 请假了就不能过来看看啊？你们俩过来，跟你们聊两句。哎，师傅，是我错了，是我太着急了，您骂我吧，您使劲骂我,我。我说你们俩呀，真是长能耐了。 窝里反，丢不丢人呢、啊？你？都说咱们干消防员的，是英雄，但是我们心里知道，根本就不是。你说你一个人冲进火场里边能干什么呀？一个人的力量太有限了。真正能帮助我们的，是平时严格的训练，是我们身边的战友，战友之间互相的不信任，闹矛盾，我们能解决什么困难呀？ 一直跟你们说，我们要团结，团结，拧成了一股绳，大家才能一起往前冲。你看看你们现在这样，你们俩刚来的时候还是两个小毛孩，什么都不懂。我第一次找你们谈话，教你们什么，还记得吗？安全至上。 安全至上。我受点伤，没问题。我是怕你们伤到，知不知道？对不起，师傅。对不起，一九，都是我的错。不要生我气，以后好好干。石泉，我也有错。我不该跟你那么说话，我错了。 你别这样，哎呀，你看这才对嘛！你说你们两个人本来就是发小，把你们一起救出来，你俩一起长到这么大，又一起来干消防，你们之间怎么能闹矛盾呢、啊？你们俩应该是最铁的兄弟啊！你说你们两个这关系再闹别扭，那别人还怎么处啊？团结，啊！哎。 行了，你们这个认错态度也不错，但是我们站有规矩，那有错误就得惩罚，是吧？是，认不认、啊？认认。这样吧，你俩今天啊，手牵手，晚饭之前不准撒开。师傅，这方式太老土了。你说谁土呢？ 牵生，太别扭了是吧？要算了吧。别扭啊，闹别扭是不别扭？牵生。别等着我动手啊！拉紧喽，烫手啊！哎呀，你们两个大老爷们儿这样，靠近一点儿，靠近点儿，靠近点儿。 对吧？就像你们两个小时候一样啊，两个好朋友手牵手走，跟着我带你们转转。哎，师傅，师傅，别我走吧，就这样吧，师傅。那么多人看着，多别扭啊！都没午休吧？师傅，师傅，哎，师傅，哎出来看看，咱们站的好，哥俩啊。抓紧了，抓紧了，紧了，抓了，紧了，跟紧了， 哦，站好了，跟紧,跟紧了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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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引了，抓紧了啊！怎么这么多人、啊？快点快快跟着我，都怪来。 逆着光。 哎,哎，能不能行啊？不行的话，赶紧换人啊！来得及。行了，别废话了，除了我，谁还带动你？和平路站的同志们，恭喜你们，将代表北巡，参加全国消防大赛。 别丢脸啊！是。哎，这才有点露营的样子嘛。晚上这小灯一开，这小气氛嘎就上来了。我跟你说啊，咱们楼站长，我刚才在车库看见了，把去年淘汰更换的那批帐篷都给拿来了。这晚上老百姓不知道以为出啥事儿了呢。<呦>哈哈老米也，不是我说你，都这么多年了，你能不能有点情趣？情趣。又开口你你呀，都都口。行，差不多。哎。 米兰和淼淼不来吗？来，一会儿就过来。那就行。虽然我跟米兰离婚了，但是我跟米兰也商量好了，隔三差五的还要见一见。再怎么着，也不能委屈了孩子。没错。虽然我现在当不了一个好丈夫了，至少还有机会，能当一个好爸爸。淼淼那么可爱，不舍得委屈她。都忙着呢。 哟，来了哟！<呦><呦>这谁呀、啊？哎呀、啊，我就问你们一个问题：你们俩什么时候结婚？什么时候？快了。啊？我怎么不知道？哎呦，这是我内心的事。重点<吧>啊，重点！去不去伴郎？伴郎，伴郎人够了，伴娘那边还差一个，要不然你补补个位？你什么意思？我是你最好的哥们儿，我要当伴郎，伴郎。你你们俩们，们俩们好。 说，去去去坐,坐会儿吧。嗯。哎，南初呢？他怎么没来啊？南初，剧组拍戏呢，回不来。哎，我先坐会儿。坐会儿吧。李家河。 你怎么回来了？我给你拍完了，这么快？啊？想你，我也想你、啊哎。哎呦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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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呦！来呀，把孩子眼睛弄红了。今天下雨，玩、哎哎、你们先玩，我走了啊。哎，你也跟我们一起玩呗。我就不了，我回去还得对付沈光宗那家伙呢。他的精神病又犯了，你知道我可是他偷偷溜出来的。OK，、嗯、露营夜里冷，把这个东西给你们备着用啊。什么宝贝？那么以为？行。 照顾好南啊，放心吧。那我走了，嗯，拜拜，拜拜。走吧，我有好多话要跟你说。我有个很多。什么？你先说吧。你先说。呀，这谁呀？好久不见。好久不见啊，大明星。我就问你俩一个问题，你们俩什么时候结婚？你怎么那么多问题啊？重点俩重点。伴郎去不去？干嘛？伴郎是你副业呀，天天要伴郎，喜欢当伴郎。

就是拉拉扯扯，互相扶着，真要是遇到事儿了，也只能咬着牙一起扛。说实话，这次我婆婆生病，要是没有队里面这帮兄弟们帮忙，我和老方真不知道该怎么办。你们是不知道，老方的这个人，嘴笨，有什么事儿都不爱说，总憋在心里。有一次。 我看见他为了筹住院费犯难，自己一个人偷偷躲起来抹眼泪。我婆婆甚至还说：“要实在不行的话，咱就别治了。”我真的，真的多亏了站里面这帮兄弟们。 还有队里的领导，才帮我们过了这个坎儿。哎呀，哎，以前我还和老方开玩笑，我说：“你跟队里的队友们在一块儿，比跟我在一块儿开心多了。”他说：“这些都是他的家人。”以前我还不太明白，但现在我明白可不。 你说咱们都坐在这儿了，是能换是咋的呀？我们家大刚也说了，他们这个行业的特殊性，就是要把后背都交出去的。咱们这些做家属的呢，就多体谅；他们这些做消防员的呢，也抽空多顾顾家，这不就行了吗？哎，要我说啊，咱们就应该常聚。他们是一家人，那咱们也是一家人，是啊，没错没错。 小南，嗯，林露香要是惹你不高兴了，你就跟我们说，我们替你给她开开会。那是，对，<laughs> 你要是想知道她的行踪了，随时问我不就行了吗？那我就靠嫂子们了，没问,没问题，没问题。串儿来了、啊，哎呀，好啊。 串儿好了，烤好了，这怎么都焦了？这能吃吗？这能吃，那个老一点的，有的时候你只会灭火，你说这能？这这个不能吃了。这是你烤的吗？你该不会是从别人那拔下来的吧？你别吃，我看着像，嗯，齁咸，你怎么烤了？大家热情好高涨啊！怎么样啊？这小灯、这小气子，咔就上来了。你整那抢险救援的帐篷，你是怎么想出拿抢险救援帐篷来露营的啊？ 过不去了是不是？哎，呀，不乐意了哎！来，我罚一个，罚枪了！走走走走走走！哎，咱们今儿趁着大伙人这么齐，来个大合影吧！好，来一个！哎,哎，等一下，今天是个特殊的日子。啊？我上厕所。不记得了？怎么了？啊？今天？我也没听说过呀。今天过什么节吗？什么周年？什么纪念啊？什么节日？没听说过呀。 今天是林教官的生日，祝你生日快乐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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哎呦，谢谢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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我都忘了，那你以后不能忘，这是咱们在一起后第一次陪你过生日，肯定不会忘。 以后每个都在一起了。哎呀呀！哎呀呀！哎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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呀 这么小的蛋糕，也就他能选出来了。之前是谁发誓一辈子也不给我过生日呢去你的！我有那么小气吗？走啰嗦，给你许愿。许愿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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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许愿。。你个什么呀？不能告诉你。那就当早生贵子了。让我们再一次祝林局生日快。 家属们都坐前边，然后你们几个就各自对应，一小时圈，老刘，我们就来，里面坐好了，席地而坐，你们坐地上呗，来来来来来，能能拍得到吧？行，等会儿，可以啊，准备了，我开始，十、九、八，快快快快，第六，来，口号，一二三，一。 战士在牺牲之前，对我带了一句话。